吃饭了，今天老公做的肉，然后这个是酸辣粉、鸡蛋、麻婆豆腐，今天麻婆豆腐老好吃了。我然后吃的面，他吃的面，对，你吃的面，开吃。我吃肉，我吃豆腐。又麻又辣。你搁麻椒了吗？好烫嘴呀！豆腐就得吃烫的，是吧，老公？好吃吗？做的豆腐？我还没吃呢，我就吃一口。好吃。